我们看一下今天这个浴室门啊，这个地方呢，就是它是轮子，轮子它有时候你给它开关的时候，它有时候会卡住，就是轮子它这样会掉下来，它其实不是坏的，你只要给它用力给它推上去就好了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那有时候它为什么会卡住呢？就是因为下面的这个轨道。可以检查一下，一方面是上面摸一摸这里，看有没有什么东西堵住，导致它这个不流畅。还有一个就是这个下面这个位置，这里看一下有没有灰尘给它卡住的，然后用东西给它清理一下。这样的话它就这个地方卡这个地方，然后就好了。现在已经好了，现在它就不会再卡了。OK。